但课程纲要哈，这门课呢基本上只有10周，所以呢哈，我会把那个 Excel 里面的5大函数啦，其实当然不止，其实你概括可以9大函数也 OK，但是最常用到就是这5种：文字与资料，啊，逻辑，逻辑就一幅嘛，那有1重、2重、多重逻辑判断，还有日期跟时间。另外的话，数学哈，后面那个三角可能也许可以用统计啦，哈，数学统计可能比较用得多，三角可能用比较少哈。检视与参照，检视与参照就像 value 函数，或者像是参照函数，像 row 啦、column 哦这种相关函数。那我们会呢循序渐进的，这10周里面的话，大概原则上哈，就是把这5大类函数哈全部讲完。OK，但另外的话呢，还会从函数延伸到 VBA，所以呢我们做完了函数部分之后啊，会再来用 VBA 撰写对应的程式。那 VBA 是什么啊？其实简单讲起来，就是你可以做按钮按下去，事情就搞定了，对不对？一键完成你所有的报表嘛，对不对？那这样，可是问题你要怎么样把程式写出来？有没有一个比较简单而且比较容易了解的方式哈？所以这部分大概跟各位做说明一下。那待会的话，我大概分几个点哈。第一个，我自己简介一下；第二个，参考用书哈。到时候你们会有一本书，那本书的话呢，它的书名就是 Excel 的那个函数的，它有个什么468招，意思是说里面有468个范例。我觉得那本书好处是哈，都是范例，都是问题，你要把它解决。解决的方式的话，那本书只有用函数啦，没有 VBA。不过呢，我会补充 VBA 函数那本书，也许你可以参考。但 VBA 怎么做我会在这个课我们上课的同时，会教各位怎么用更快的方法解决一些问题好，那在后面就课程简介一下。那当然学习目标我刚刚提过了，当然第一个你第一一定要先学会函数。函数部分的话呢，在 Excel 里面内建的总共会有250几个，当然特别注意哦，你要学习不是学习10倍而是应该了解怎么去使用什么函数。其实它会有固定的方式如果你了解之后基本上呢，大概应该慢慢就会上手了。我们可以把它分类，分了5大类了再来的话呢，可是问题是250几个函数工作上是不是能够全部涵盖呢？其实当然不是，很多函数里面内建的是没有，那没有怎么办？这个时候你可能就要需要学会所谓的自定函数。自定函数的话呢，就是你要把没有的函数变出来。那怎么做呢？基本上就是用什么 VBA。OK，那 VBA 基本上可以分2种，一种叫自定函数，一种就是 sub。这个 sub 基本上就有点像是一个按钮吧，也许按下去它有没有？它会自动帮你把事情全部做完。那问题就是你要怎么样把这个 sub 做完，写完之后变成一个按钮。也许我们今天大概就可以玩，可以用学到这部分。其实没有那么困难，按钮嘛，按下去嘛，应该会平常工作上都会用按按钮嘛，按下去事情就解决了。但问题是，现在不是别人写以前是工程师帮你写好的现在你要有点心理准备就是接下来是轮到你要把它写出来OK，你要把它变出来OK，所以你的心态可能要慢慢调整你不再是 user 了，不再是使用别人弄好的东西可能你慢慢的位阶要提高起来，你可能就是要自己去设计OK，其实如果你会设计的话，很多问题就简单的啦，真的，因为你就可以按照自己的需求，而不是说你跟工程师沟通半天之后，他做出来的东西可能也不是你要的东西，或者是说你买一个套装回来，还是不是你要的东西。永远都不是你要的东西，那何不你就自己慢慢学会一些简单的设计方式。那当然也不是说你要取代工程师的位置啦，只是说呢，你至少第一个你可以有那种你可以做出一些东西，或者是第二个你跟他沟通会比较没有障碍，你也比较知道用什么语言跟他沟通。不然的话，有时候跟他讲讲半天好像有懂，但最后其实做出来又不是你要的东西，那麻烦所以呢，后面的话还录制剧情。有的时候呢，如果说我们在写 VBA，也许你还不太会写，没关系，你可以用录制的。但是要怎么录制录制不是乱录就像那个
电影工业有没有？你们那个录影，每个人都有摄影机，为什么人家拍出来就电影，你拍出来就是，对不对？然后奇怪，为什么人家怎么拍就觉得好看？有没有那个高潮迭起连续剧？有没有像连续剧啊？最近不是大陆很红的什么《如懿传》什么？哇，真的是一集接一集，有没有连续你就追剧，好、哦，人家拍的就不一样，对，那你就不能乱录哦。所以要怎么样可以录得好？好、哦，把剧集录完之后。然后可以跟 VBA 串联，也就是说你可以 VBA 搭配之后，哎，可以做出你要的功能。可能也许有些每天做的动作，但是呢，你希望以后把它变成剧集，然后跟 VBA 搭配变成按钮，按一下它，你的事情就解决了。OK， 好，这个也是我们上课的重点，好，也是一样，你要心理准备啦，就是也是这些程式。那所以需要学的东西其实还蛮多的啦。好啊，但是各位也不用担心，因为我画面有录下来，你回去照着做，不可能做不出来的。除非呢，你不愿意花时间。好，你会学得好，其实都是你愿意花时间的。OK 哈，那我看到太多正向的案例了。好，很多你们以前的学长姐啊，职场上表现其实非常会跟不会差距太大了。好，悬殊。OK。那之后的话呢，可以学会一些，还有另外就是 VBA 里面的相关变数啦，回圈。回圈的话呢，其实这个概念就是电脑最喜欢做的事情，它可以帮你重复做100次、1000、10000次都没有问题。但是人脑不喜欢，所以你可以把重复的事情交给电脑。那只是问题，你要怎么跟他沟通？他要懂回圈，还有逻辑判断，逻辑判断怎么写啊？其他的话有设计表单啊等等这些东西哈。那这个大概一个学习目标，接下来的话呢，我先首先介绍我自己啦。那如果你要找到我的话，其实相当简单，你 Google 一下吴老师哈，好像前几个连结应该都跟我有点关系哈。比如说我的教学部落格，不过本来好像前面第一个是教学部落格吧，不过现在好像掉到第二还是啊第一个变成是我的 YouTube 频道了。那我的 YouTube 频道目前。订阅人数大概有大概20000多吧 ，OK 哦，跟网红不能比啦，啊，不过里面都是放教学影片，啊，有20000多的订阅，我已经觉得很偷笑了，好 OK。那另外的话呢，我教的东西还蛮多的，跟程式有关的几乎都教过，哦，那再来这是我的相关的那个哈，这个简历哈，比较有关的是，其实我写程式的经验超过。应该有超过30年的了，那教程式教了20几年的，那曾经有创业的经验，也拿了一个所谓的金风奖，叫杰出创业楷模。那其实呢 ，VBA 这门课程其实也是把我的以前的心得，把它分享出来了，就是以前解决问题，那以前要能够快速解决那个问题，就一定要用程式来解决。所以基本上，所有事情我都用程式去写，所以我每天都要写程式，即便当一个 leader 还是写程式，为什么？因为把它写好之后，就那些人力就不用了，你就可以，要不就是把他们换到别的地方去，要不就是，他们可以不需要了 ，OK， 啊，这样才有办法赚到钱，所以所有事情都可程式化，OK， 所以你会发现现在很多那种大的工厂里面没有几个员工，它基本上都是全自动化的。OK， 那你可想而知啦，以后很多地方人会越来越少，那去哪里了，对不对？要不就回家吃自己，要不就是要会写点程式啦。OK， 所以你们可能慢慢要点心理准备，这也是一个趋势啦，无法避免的。那当然我在自强这边开蛮久的，那除了自强之外，像附近的几个推广部其实都有，然后还有在企业界。还有在学校，像下学期有那个中央大学，不过他们是要我去教 Python 相关的课程 ，OK， 所以其实那教过的程式语言应该超过10种吧，那这个大家看一下啊，其实啊，那另外得了一些奖项，之前也颁了一些奖给我，叫卓越贡献教师，106去年的，然后文化大学推广部颁了一个叫趋势先锋奖给我 ，OK 哈，那我的证照的话呢，目前大概有应该超过30张，最近也又去考了一张，8月份暑假期间又去参加了一个
那个 Python 的相关的那个证照考试。OK， 不过其实也是去示范意义大于实质意义啦。好、哦，那把那个考试考过、哦，所以也有在开相关的课程。那我的教学频道，好、哦，里面我刚刚讲的这是旧的，一万多，好、哦，现在已经两万多人订阅了啊，观看次数了超过不知道500万还700万，反正我也这不是很重要哈、哦。那因为是有 YouTube 啊、哦，所以每个月他也会付一点钱给我，好、哦，我跟。当然我这边给你看不是说因为我要把那个影片、哦、有点其实我是示范给那个大学生看，我说其实你机会很多、哦、你要先做点事情你就自然有什么样的机会、啊、你不要什么都没有你等着别人然后为什么别人不给我你就一直在那边当酸民，网络上很多酸民看到什么哇每个都变专家，但实际上真的懂吗？不讨论、哦、好，那再来的话呢，参考书目、哦，这本啊、书我印象中好像 会发给各位吧，好像你们不用买这本书。那、啊、这本书的好处、啊、就是案例多，468个。如果你可以把468个案例全部做完的话，并且都会，那你应该是 Excel 的那个函数方面的达人的。OK 哈、啊，那我会从这本书里面哈、啊、摘出一些我觉得比较有代表性的范例，然后呢教各位有关函数。那这本书的缺点是没有 VBA， 不过 VBA 部分我会自己再加进去啦。好、哦、啊，其实我的习惯真的就是见招拆招，很多问题因为工作没有标准答案，也不可能说马上，哎会给你一个什么，所以呢你要解决问题一定要先把里面所有 Excel 的功能都熟悉，然后按照你要的那个问题给出比较好的答案哦。但是答案绝对不是只有一个，那你要去想出一个。应该算什么效率最高的，而且、哦、那个解决的方法最简单的，你不要把那个问题给复杂化，简单的事情要越用越简单，不要越用越复杂了、哦、OK 好，那其他的话呢，相关书籍、哦、如果你对于那个 VBA 呢想要多了解的话，坊间有一些书籍我觉得还不错，那像上面那一本是日本人写的翻译书、哦、那超图解的 Excel VBA 基本讲座，下面那一本是那个大陆那边翻译过来的，那书名也取得蛮好的，一点都不难 ，Excel VBA 一点都不难哈、哦，它一键搞定所有报，意思说你按下它，自动所有报表就帮你乱完了，可不可能呢？真的有可能，啊、哦，现在很多人的工作每天就按按钮，报表就自动产生的 ，OK 好、哦、啊，当然如果，可是前提你要会写了哈、哦、，OK， 那就是我们这期课程就是教你怎么样把那个给写出来、哦、，OK 这些。那相关参考资料、哦、其实云端上都有，所以呢请各位、哦、把那个云端上面这个网址可能记一下、哦、另外的话呢、哦、待会我们上课的部分的话这个网址里面、哦、然后先找到那个范例档、哦、范例档里面的话呢你就把它打开来、啊、记得就把它下载下来，它是一个 ZIP 压缩档，将来呢使用的范例都在这里，所以你就把它要不就按右键有个下载，要不就点两下它上面有个箭头下载，两个方法、哦、我习惯按右键、啊、右键这边有个下载、哦、右键下载、哦、那下载之后的话呢、哦它是一个压缩档，所以你就把那个档案呢下载之后，我是建议呢可以把它放在那个桌面上面、哦、也许这边的话、哦、把它先搬到桌面再解压缩也可以了、哦，那、啊、这边有一个范例档，你可以把它搬到、哦、它是放在 download 嘛，把它放在桌面上、哦、然后把它解压缩出来、哦、压缩档嘛、哦、你就把这个档案按右键解压缩至此、哦、右键解压缩至此它就解出来了。那我还是建议，或者说你怕以后会找不到，因为放桌面有可能因为会被删掉，所以你不如就是把范例档直接放你的随身碟吧，以后就是直接、打开就 OK。那这个范例档里面的话就是按照我们的顺序、哦、我按照那个清单好了、哦、我按照清单它就是1,2,3,4,5 有没有五大函数，那我们就会按部就班、哦、一个一个各个击破。那下面的话就是说如果我们还有时间的话，那我们就会再把那个后面有一些综合练习题、哦、再带一下。所以呢、哦、请各位待会哈、哦先开启那个文字与资料函数里面的第一个范例，也是文字与资料、哦、
那我们由这个文字与资料函数里面先学习那个文字与资料相关函数打开来，然后先看一下这个范例那第一个问题就是这个综合练习手机号码怎么样来把它合并起来所以请各位先做到这里好了，我先。 第一个先把那个网址输入到我们的这个云端然后呢下载范例档OK 先试试看好了。